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2年11月初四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45篇第1节到第5节，17节到21节。撒迦利亚书第6章第9节到15节。使徒行传24章第10节到23节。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冠冕。俗语话安尼讲：好死老皮，人死老命。这个表达出每一个人拢会这个一生呢，拢有伊的价值，或者是讲有伊追求的目标。但是更加重要的思考是讲，咱所追求的目标是啥物？这个会真做完全无同款的结果啦吼。耶稣基督嘛，安尼甲咱讲，手扶着这个梨仔的，后壁看的人不配进入上帝的国度。既然是要来向前行，那安尼到底要安怎来向前？要看啥物？咱的目标是啥物？我想这是基督徒所应该好好去思考的代志。撒迦利亚先知伫今仔日的经文，6章第9节到15节安尼讲着，讲你着爱将流亡的这个乌带道边啊。亚大雅所献的礼物，即时带到伫西番雅的囝这个西亚的厝呢。这人是对流亡的巴比伦倒转来，你着爱用因所献的金银做一个冠冕，立伫约瑟达的囝大祭司耶稣的头前头壳顶。你着爱甲伊讲，上帝万军的统帅安尼讲，迄个称作基的，要对伊所伫地的所在来伸出去，并且重建上主的圣殿。伊就是要来起造圣殿，接受王的荣耀，统治伊的子民的迄个人。有一个祭司要徛伫伊的宝座边，因两个拢要用和平来伫融合的中间来共存。这个冠冕要留伫上主的圣殿做纪念品，纪念乌带、多比亚、亚大雅甲约西亚。住伫远远的人要来协助重建上主的圣殿。当圣殿重建以后，恁就知上主万军的统帅差遣我到恁这个所在来。如果恁尽力来遵守上主恁的上帝的命令，这个事一定会实现。咱注意看先知的话，伊所讲，如果咱若尽力遵守上帝的命令，这个冠冕就会留伫上帝圣殿做纪念品。这是一个真正确的方向，是正确的目标，也是上帝所清楚交代。咱看见伫保罗第3届的宣教旅程结束的了后，伊决意要来转去伫耶路撒冷。虽然伫米利都的时阵，有对以弗所来的这个长老甲同工来劝勉伊阻挡保罗，但是因为因知影耶路撒冷有人要来陷害保罗，以及咱看见当保罗因去到伫叙利亚的泰尔的时阵，
有门徒嘛劝勉保罗毋通入去伫耶路撒冷，但是咱也看见保罗伊非常清楚家己的呼召甲目标，所以伊真坚持继续伊应该进的旅程，进入伫耶路撒冷。保罗所追求的毋是家己的地位，亲像伊伫哥林多前书第3章的经文内底，伊所讲到对第4节到第9节，伊讲阿波罗甲伊家己本身毋是虾米重要的角色，只有上帝才是互人的生命成长的上帝。伊讲恁中间有人讲我是保罗的人，也有人讲我是阿波罗的人。安尼恁甲俗世人有啥物无共款呢？到底阿波罗算啥物？保罗算啥物？阮只不过是上帝的仆人，要引带恁归信上帝。阮每一个人拢按照主所分派的工作去做。我栽种阿波罗管压，可是互伊成长的却是上帝。栽种的甲管压的拢算袂是啥物，一切拢是互伊成长的上帝。栽种的甲管压的无有啥物差别。上帝会照每一个人的工作来报酬。咱是上帝的同工，恁是上帝的园啊，恁也是上帝的建筑物。所以咱真清楚看，保罗伊所追求的毋是家己的利益，也毋是家己的地位嘛吼。所以伫《使徒行传》20章33节到35节，保罗佮安尼讲：我从来毋捌贪过任何人的金银甲衫。恁家己知影，我用这双手工作来供给我甲同工的需要。我伫逐种的书典馆，甲恁留了模样，甲恁讲应该着安尼温群做工来帮助软弱的人。就记得主耶稣亲自所讲的话，互人的比甲人体较有福气。也因为安尼，咱看见保罗无追求家己的安全来美伫起来，无进入伫这个耶路撒冷来追求暂时的安全，成做寄生的一个基督徒。保罗伊选择的是听探圣神的旨意，上帝的呼召，勇敢来往前前往耶路撒冷，并且为着耶稣基督国外的福音，勇敢来做见证。使徒行传24章第10节到15节，保罗为着家己来辩护，伊讲：这个时阵总督保罗来示意，爱伊讲话。保罗就讲：我知你伫本国执掌有济年，因为安尼我欢喜伫你的面头前为着家己辩护。你无困难来查明，对我从耶路撒冷去到伫礼拜堂到现在，只不过是12天。因并无看见我伫圣殿内底甲任何人辩论，也无看见我伫会堂甲城里其他的所在来煽动群众。因我都你提出控告我的证据，但是有一件事我特别承认，我是根据因所认捌的异端迄个道路来敬拜阮的祖先的上帝。我也相信摩西的律法甲先知书顶管所记载的一切，我对上帝存着甲因相款的愿望，就是愿望所有的人，无论善恶，拢会当对视过我。咱知影为什么保罗要安尼来做见证？
宣扬耶稣基督国外福音嘛。因为伊知这是上帝所交代伊的使命，是伊这个使徒身份的呼召。保罗佮讲，因为安尼，我常常勉励家己，伫上帝佮人的面头前，常常保持着清白的良心。我离开耶路撒冷已经有几啊年，我即回上去带着真济同胞的钱项，上时也要献祭物。因伫圣殿发现我的时阵，我已经行洁净礼，我拄拄咧献祭，我并无自执正人，也无作乱。不过有几个对亚细亚省内犹太人伫遐，这个人若有控告我的事，应该到你的面前来控诉。若无，这个人就在场的指出，我伫议会申诉的时有犯什么款的罪。我伫因的面前，只不过是大声讲过一句话，就是今仔日我受恁的审判，就是为着相信世人搁换的道理。就好那亲像保罗写予提摩太的批信中间所讲到的，伊讲迄个值得竞争的跑道我已经跑过啊，应该跑的专程我已经跑完啦，应该守的信仰我已经守掉的啊。对当以后有公义的冠冕咧等我。就是迄个用公义施行审判伫主耶稣基督过来日子，要赏赐予我的。不但赏赐予我，也要赏赐所有爱慕伊显现的人。也希望咱会当学习保罗的心志，伊的勇敢，伊的热情，会通甲人分享主耶稣基督的福音，毋惊艰难。惊互人拒绝，只有勇敢往前。诗篇145篇第1节到第5节，17节到21节。我的上帝，我的王啊，我要尊你最悬，我要永永远远称赞你的名，我要日日称赞你，要永远学乐你的名，上主至大。应该受大称赞，伊的伟大无法度测度。这代要对迄代称赞你的作为，要保养你大宽容的所做，人要讲起你尊贵阳光的威严。我要笑念你奇妙的作为，上主一切的所做拢公正，伊的作为充满仁慈。所有求叫上主的人，伊甲因亲近，伊亲近诚实求叫伊的人，敬畏伊的人，伊会互因的心愿实现，佮会听因的求叫来拯救因。上主保护所有听伊的人，毋过做歹的人，伊会甲因消灭。我的嘴要讲出称赞上主的话，愿一切有生命的，拢永永远远称赞伊的性命。恳求上帝帮助阮学习保罗的心志，互阮会通专心来奔跑主的道路，尽心尽力来服侍，为主你的奖赏得到你所为着阮准备的冠冕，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